Hello, I'm Jenny， 我是山妮儿。又是一年春意浓，千树万树桃花开。在这桃花盛开的季节呢，我们要做一道非常漂亮的中式点心，叫桃花酥。这道桃花酥它其实是一道宫廷糕点啊，大概有好几百年的历史了。在古代的时候，桃花酥的做法非常讲究，它是用应季的桃花进行染色的，但是流传至今做法相对就会简便很多。所以今天我们要用最家常的食材来制作这道宫廷点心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Thank you.